有抖音粉丝让我说说我的玩具，其实我玩具有很多，但我比较喜欢这种，这是前段时间买的养牧茶飞机啊，小飞机，部分的结构是合金的，这舱门盖可以打开，我一会儿拍一个前面的啊，做的很不错啊。近距离拍摄养牧茶的小飞机啊，我们小时候管这飞机叫什么？乐平的小飞机啊。时间不同了，叫法也不一样了。这是远距离图，做工还可以。你像一些飞机的机翼什么的，这都是 PVC 材质，中间是金属的啊，还有喷气孔，其实做的还是可以的，挺好看哈。我这跟着干上了，我觉得特好吃。这是我们家老太太炒的豆芽儿，这还有肉啊，抹上了豆酱。饼还是春饼，就觉得这特好吃啊！先吃了啊。